我那个昨天晚上来这边了，下点雨没人，今天这个不下雨了，这个鸭绿江边也真是热闹，哎呦，干什么的都有。哦，你再看那个对面，死气沉沉的，没法说啊。这个拿 GoPro 拍，这个北京的不是，就丹东这边的这个光太亮了，就是 GoPro 拍的时候啊，就拍到对岸，对岸是明明是有灯的，你根本就看不到那些灯，哎，这差距实在是太大了。这个我没见过，玩过啊？有，只有丹东有是吧？哦，啊，这挺厉害的，看你们怎么玩。哎，这个要玩不好还自己砸自己，得练一段时间吧？没错，啊。